大家好，我是小杨，他是小米，他是我老公，我们是杨米家夫妻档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很有特色的一个视频，因为我们今天要给我们两个儿子的房间，对，我们要把这个墙，这个大白墙，给他们铺一个很漂亮的、很美的一个卡通的壁画。对，哎，行啊，来，我看看，小杨经常性的改造自己家里，我们看看他是怎么改造的，朋友们， okay, 来吧，来吧，聊点五声水，然后把胶放里边。嗯，很专业哦，下进去好像做饭一样，好像做饭一样，是，嗯，然后拿一个东西。搅一搅，搅一搅。我们家其实经常这个小杨会把沙发调过来调过去，电视机柜调过来调过去，天天在摆。那这样好像我们又搬家了，又是一个新房子。对，这一点我们俩不同，我就喜欢放在那儿不动，他老喜欢调来调去。多好，垫子是粘了。有点像，就是中国以前老的时候，你知道都用那个大米，是吧？大米就是把它碾得很稠了以后，米糊就可以当胶用，就和这一样，当胶用。嗯、可以了，好像在做蛋糕一样。嗯，喝一口吧。嗯。OK。好。后边有铁数哦，有数字，1 3 4 2 5哦，就是一在上面，最上面，嗯，是这样的。你看他没有工具，他自己做了一个。哎呦，别崩了，崩擦我脸上。哎呦，自己做了一个工具，一个，但是你这个，那你那头怎么弄？你应该把它弄到这儿。哎呀，真是。你还不如我呢，哎，我不让他露头。你不让他露头，你放这儿啊，宝贝儿，这样不行吗 ？Shit， 这样呢？可以啊。这样可以吗？这样掉不下来了。哎呀，你好聪明啊！让大家看一下，我给他拿了一个小凳子来，这样一会儿踩着，够得着。嗯，这个画还挺大的啊。是。这个墙得有个，我看啊，得有个10平米，我觉得。这个、画是多大了？不知道。你那儿有那个就是配子怎么弄？就是有那个插座。哎呀，这个不行。滚不了是吧？对呀、啊。看来这工具做的不行了，老米啊，你自己选的好吗？我是很专业的。哎呦，踩了！下一步，迈个这。啊、嗯，最关键的一步，看看他怎么弄。嗯，起来吧。我不知道啊，你别问我啊，我完全对这个一窍不通的。贴这个还真是一个技术活呀、啊，我是搞不定，我去。1 hour later， 好了，我们开始贴2号了。1号已经成功的让小杨贴上了，2号，现在我们改了一下方法，小杨现在是直接把胶涂在了墙上，这样更简单吗？哇，老婆你太专业了，赶了好几遍了是吧？嗯，就是来来回回要赶好几遍，他接了以后再重新再赶，把那空气赶出来。
朋友们，看看这能干的小羊，哈哈哈哈！我看着他干，我什么都不干。完了，沉默就是最大的武器，一会儿小米就挨揍了。家庭暴力，亲妈妈一下，表扬他一下。啊哇，啊哇。大家看我们家小宝的头发都是卷卷的，后面哼，有点随他妈妈的头发是吧，打卷儿。哎呀哎呀，你还抢个镜头呢啊，哎别动。好，你什么感受？哇，好累。好累啊。啊，小杨看看这细节处理的还是不错的啊。太累了。累吗？千万别开始啊。3 hours later。 儿子，妈妈好像结束了，咱要不要看一下她会不会给咱们一个惊喜啊？好，大家跟我来吧。好嘞。好了吗？完了吗？好了。哦，好漂亮啊。还没干呢。哦，喜欢吗儿子？喜欢。哇，给大家一个远程效果图，哇，太厉害了！我觉得还缺一个东西。缺什么？在这个地方。嗯，介绍一下你是怎么布置孩子的房间的？我觉得啊，最重要，他们需要有一个心里舒服的一个环境。对，很正确。他们喜欢什么动画片啊？对。特别是我们家小小米，对，特别喜欢小黄人啊，小黄人，对，这里他喝水的杯子都是小黄人的啊，对对对对，都是我妈妈给他买的，这是我妈妈送他的，对，圣诞礼物，对吧？对，嗯，圣诞礼物。然后地下这个还有一个这样可以蹦的，做游戏的地毯，嗯，是，这样可以蹦，啊、嗯，对。然后他们兄弟两个是在一个房间，对吧？对。因为我们本来是想给他们每一个人一个房间，对，但是我们家大宝是自己让弟弟跟他一起睡，对，然后我们就决定了，嗯，另外一个房间我们就让他们做一个玩具屋，对，是的，家里办公室，嗯，然后小孩呢，就是他弟弟在这儿，对吧？嗯，在这儿。然后这个都是妈妈从中国带过来的，对，这是我妈妈从中国带过来的棉被，这是大宝的，做的特别好，这棉被，对吧？是，嗯，是，好像是我们家的那个，舅妈做的，对，是的，是的，是，嗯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大橱柜，然后还有一个小的电暖器，对吧？嗯，是，这个对镜子，我们以后打算把它。就是布上一个东西啊，因为我听说我那个朋友说不能，对，是的，追贼，怕孩子吓着，对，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恭喜发财，小车正，谢谢支持我们杨米家，观众我们杨米家。